先听讲，拄则甲咱各位所讲解的六祖坛经，就是解说甲正文第13页，解说甲正文第13页。对头算倒来，就是解说甲第9节；对头算倒来，就是解说甲第9节。就是解说甲念念入行，是名尽性。即么应该呢？对下边来解说：无处法者是不解法，修处行者是不解行。不修即犯，一念修行，自心定佛。即么应该呢？就是要来解说这道理。在这个所在，六祖就安尼讲啦，讲迷迄个人，嘴伫咧念佛，或者是讲嘴伫咧念佛者。当你伫咧念迄个时阵呢，是有妄有非。假如你念念中会当好体会，会当好实行，这呢就是名叫做讲真性。下面这个五处法者，就是讲，假如你若是当回来了解到这个本性的道理，了解到真性的道理，那这呢就是叫做不解法。意思就是讲，你若是当回来了解本性，那你呢就是有得到不解智慧法门的人。讲修处行者是不解行，你若是会当好来修到无着之行啊，这就是一种的不解行。在前面啊，慧能大师伫咧讲离境无生灭，如水相同流，就是讲你若是会当好来远离着对境界执着。就是讲，对于所有的境界，你心嘛无去甲伊执着，安尼你心呢就无生灭。当时你这个心呢，就亲像水伫咧流通安尼。水伫咧流通，就是表示会当好自由自在，也就是无有障碍，无有执着的意思。所以，伫遮所讲的修处行境界就是讲修到即款的无执着的行，修到无执着的行呢，这就是叫做不解行。所以，五处法者是不解行法修处行者是不解行。这呢，若是以我前面所提出来比例，互咱各位了解。咱世尊甲咱共款伫咧行路食饭，但是呢，伊是一种的不解妙用，安尼咱就可以了解。你若是当好来了世间一切法空，当然呢，咱呢就无所执着。在这个无所执着这个所在来去修行，这就是遮所讲不解行。咱世尊平甲咱共款穿衫、行路、食饭，当作参详。为什么伊就无着？为什么咱就会着？伊会无着者，就是因为伊当好了达空的道理，咱去了达法呢，就是讲咱世间的一切法拢是空的。咱这个身躯是四大加合，是五蕴的加合。四大本空五蕴非有。也那呢？有啥物人伫咧批伊呢？既然四大五蕴的身躯是空的，也这个批在迄个空的所在，那当然呢就变成无讲批着这个批。所以呢，伊遮虽然是讲身躯有皮呢，无皮着，
也四大五蕴本来是空，这个身躯本来是空的物件，有啥物人伫咧行路呢？四大五蕴是空的，这个身躯是空的，啥物人伫咧食饭？啥物人伫咧捕菜啊？也四大五蕴是空，啥物人伫咧打坐参禅呢？就是安尼来去悟啦。所以伫遮所讲的这个悟处法者，也就是这个意思。你会当互来了悟这个道理，你这就是一种不解法门。在这个了悟中，你来去行，你心去体会，身躯去做，这所修的就是不解性。所以，佛的一举一动啊，拢都是不解妙用，就是遮所讲这个不解性。下面讲不修即烦啊，一念修行自心定佛。不修即烦，就是讲你若是无有修呢，就是一个凡夫。就是讲你若是无迄个智慧，袂晓照安尼好好来去修，那你就是一个凡夫啦。也就是讲，你处处执着，处处呢跨界，处处障碍，生烦恼，起痛苦，这当然就是凡夫咯。不修，你袂当好依着不这样来去修。咱人内心的痛苦对对来，当然对外境所引起，尤其是衣食住行。这是咱一个人每一个不断伫咧重复的生活的行为，咱早是爬起来就是爱食饭，食饱了做工课都爱行路，咱爱穿衫裤，当然暗时呢忝也爱困，自己食三顿，做工课啦、行路啦、穿衫裤啦，这是每一个啦，拢都是共款伫咧重复。但在这重复中呢，有当时会快乐，有当时会痛苦。咱讲有当时快乐，有当时痛苦呢？甲恁讲你这顿饭，感觉讲煮了无好食，你真烦恼啊！所以无修就是凡夫，凡夫就是苦恼。或者是讲你做一项工作，因为你对这个工作呢，你伫迄个所在心生去执着。尤其是今仔日来做这项工课，明仔载做这项工课，大家都做迄项工课做了感觉真讨厌。在讨厌迄个所在，你就先去痛苦来。咱凡夫无修行，袂当好得到心的解脱，结果呢就造成痛苦。假如若是一念修行自心定佛，咱一念心有修行。伫遮所讲修行，就是咧修不净行。这个不净行，就是会当好得到无跨界，离开了一切的这个希望分别的智慧性啦。你这个一念修行在你的修行的迄念呢，自心定佛。讲咱这个身躯呢，就是等于佛。咱讲这个身躯就是等于佛呢？我呢以佛伊的不净妙用来甲咱各位来说明。佛因为一切无着，所以行路伊也袂去着，穿皮也袂去着，食饭也袂去着，所以就是佛咯。咱行路也会执着，穿衫裤会执着，食饭会执着。所以咱都是凡夫。假如讲咱学像佛安尼，咱虽然是伫咧食饭，但是袂去甲伊分别讲这个饭是伤甜啦、伤烂啦、煮有熟啦、煮无熟啦。这个菜莫甲伊分别讲今仔日这个菜伤咸啦、伤正啦、好食啦、歹食。咱毋莫去甲分别遐。安尼咱甲佛共款啦，甲佛共款就等于佛咯。所以才讲做自心定佛。六祖慧能大师，因为伊是站在顿悟、顿静的立场来说明，所以伊所讲的呢，拢就是一种的顿法。只要你一念有修行，那在你
有修行迄念啊，你本身就是佛，迄就是佛啦。毋免搁再另外去别个所在去找佛，迄个本身就是佛。咱有修行的心，有修行的行为，咱就是佛。下面讲善知识，凡夫即佛啦，烦恼即菩提。慧能大师讲到这个所在，搁再叫人家人讲善知识啦。讲凡夫呢就是佛，烦恼呢就是菩提。咱讲凡夫就是佛，烦恼就是菩提呢。凡夫即佛，这咱应该来用两方面来说明。第一方面就是用理来说明。用理来说明，咱凡夫众生要记住佛性的咧。咱众生所记住的佛性，甲佛所证的至高无上的真理共一个，无差别。既然是安尼，咱众生都是佛，所以叫做讲凡夫即佛。这个凡夫即佛是用理性所讲。这若在天台中呢，名叫做讲做理即佛，就是讲用理讲起来，咱众生有佛性的真理，咱众生都是佛。但这是用理所讲用理所讲，用事就不一定啦。就是讲，虽然咱众生有佛性，咱众生就是佛。毋过事实上，咱众生呢，有无明、有烦恼、有罪业、有种种的痛苦。咱也无佛的智慧，无佛的神通，哪里是佛啦？所以用理讲起来是佛，毋过呢，用事想想讲起来，却毋是佛，却是一个凡夫众生。这个凡夫即佛啦，第一就是讲用理来解说。第二呢，用六祖大师家所讲的，一念修行自心定佛啦。就是讲，咱现在是虽然是一个凡夫心，咱这个身躯是一个凡夫的身躯，凡夫的身躯是一个苦恼相，佛的心相是一个庄严相。凡夫的苦恼相甲佛的庄严相当然是不同，有差别。毋过咱呢，在这个凡夫的苦恼相中，咱若是会当来修这个八界行，修八界行迄个所在就是佛行啊。所以咱凡夫呢就是佛啦。这呢就是用凡夫有修行来讲就是佛。咱虽然是一个凡夫心，但是呢，咱的心境甲佛同款，咱的表现甲佛同款。安尼，咱虽然是凡夫，也就是佛啦。这是约事所讲的，这呢毋是约理所讲。约事约理呢，两方面来解分得清楚。所以我拄则有讲过，就是讲咱虽然是一个凡夫众生，咱会当参像佛安尼，虽然穿衫，咱无执着穿衫的相，咱食物件无去执着食物件的相，在咱一切行住坐卧中，拢是无着。只要你有一个一念的无着，迄个所在咱就是解脱。一念无着，迄个所在呢，就是八界妙行。一念无着的所在呢，无着说咱就是佛了。所以凡夫即佛啦，就是这个意思。一边讲烦恼即菩提，这个烦恼即菩提呢，我若是用两方面来解说明。第一方面，我若是用理来讲。用理讲烦恼性即菩提性，就是讲这个烦恼之性就是菩提本性。安怎讲呢？这个烦恼这是一种的虚妄的物件，是一种无体的物件。这个烦恼伊的性呢，就是菩提本性。因为烦恼本身无体。这个烦恼性即菩提性，咱来提一个比例起来说明。譬如讲，咱目睭挂一个有色的目镜，咱看出去你若挂迄个黄的目镜呢，白纸变成黄的；你挂迄个青的目镜，白纸变成青的。那就是因为你有透过这个有色的目镜，所以你看出去无同款。
那意思就是讲，咱的这个菩提智慧，受到这个无明烦恼的一定的障碍，所以你发出迄个作用啊，就变成一种错觉，变成就是错误了。也就是讲，伊的这个本来本能的作用呢，变质去了。那事实上，会发生作用呢，乃是咱的这个智慧作用。不过，这个智慧作用呢，是去互这个烦恼甲你障碍掉的，所以这个作用变成呢，是一种错误作用。但是，伊这个作用的这个性能，应该呢，就是这种菩提。所以，从这个所在讲起来，这个烦恼伊的体性，就是这个菩提的本性。所以讲烦恼性。即菩提性，用迄个理来讲是如此，那就是讲你目睭迄个目镜该拔掉，你会当看到迄个纸的原色，伊迄个目睭的作用，甲你挂有色的目镜看出去，看到乌的啦，看到白啦，看到黄的，迄个作用呢，结果呢，作用的本体是共一个，只是因为你有经过迄个有色的目镜，所以看出去就不同。来用伊的这个本能的作用。偏偏就是迄类好目睭，迄个好目睭，你无有用过目镜给挂咧，你看出来呢，看到本来色，就等于讲咱的这个菩提智慧，咱无有受过烦恼的障碍，无受过这个烦恼的迄个妄的作用，那么咱呢所看就是宇宙人生的真理，宇宙人生的本来面目。那因为你有受到烦恼的障碍。有透过这个烦恼希望的作用，所以咱呢看出来物件，才处处呢分别，处处执着。但是迄个作用的本体，乃是一种的菩提自性的本体。所以烦恼性即菩提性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这是用理来讲起来，烦恼性，就是讲烦恼本身是希望的，烦恼的。体性呢，就是菩提自性。用理来讲，那咱现只是呢，我来用这个作用来讲烦恼即菩提。咱讲用这个作用来讲烦恼即菩提呢，也就是讲你有烦恼呢，才有菩提；若是无烦恼，你就无菩提。这个有烦恼才有菩提，无烦恼就无菩提。这个是盖在咱现在是修行中的一个。真正重要的道理对这方面呢，咱应该呢就来去了解、去体会。这是哪讲法呢？我即马提一个真正简单的比例起来说明。譬如讲，咱社会人在这个顺境中真不容易修行。在顺境会修行的人，安尼伊一定是善根深重。咱普通人教人讲，伊是主拢真正安乐，在这个世间上无烦恼、无痛苦。安尼呢，伊就只有贪着在世间的五欲快乐，沉迷在世间的娱乐中，不容易修行。一个人假如若是讲遭遇到真正这个痛苦，安尼呢，伊较容易发起来修行。尤其是咱在一个家庭中，咱若是讲有拄到逆境，在拄到逆境迄个时阵呢，较会激发着咱的道心，才有想要来修行。我讲一个较白话，譬如讲，咱做一个家庭的主人，或者是讲做一个家庭的主妇，本来咱饲囝娶新妇，希望讲囝甲新妇对咱友好。结果呢，不幸娶到这个新妇啦，毋是一个贤惠。本来一个友好囝呢，佫去拖歹去了，对咱不好。在迄个时阵呢，咱对这个家庭未来希望已经失望。失望迄阵讲，我毋爱插的，好好来去修行安尼迄当时阵，你更加会发道心来去修行。要来讲起来，这个烦恼是毋是造成你发菩提心呢？所以烦恼即菩提就是这个意思。
当然，这个烦恼即菩提，即是咱有几分有善根啦，几分有智慧人才有法度。假如讲你若是无有善根啦，无有智慧，你烦恼永远在烦恼中。虽然是讲烦恼一世人，你嘛袂晓想要来发心学佛，袂晓发心要来修行。假如若是一个有智慧的人啊，咱在即个社会上，在咱一生中。遭遇到有这个痛苦的环境，有这个困难的环境，有这个不如意的环境呢，咱更加呢会晓发道心来修行。这呢就是烦恼即菩提的意思。所以这个烦恼逆境，会当好作为咱的发菩提心、修行佛道的帮助的因缘啦。那么咱在这个环境，若是讲愈无顺，就是讲愈在这个逆境中，愈会当去坚固咱的道心，愈会当去修行。这个就等于讲，咱在这个社会上的人，有的人呢，在迄个逆境中会当去磨练到伊一个人的真正伟大的人格出来共款。咱社会人啊，甲咱修行人，虽然是讲。到最后所达成到的目的啊，是无共。毋过中间的过程，可能是差不多共款。安尼讲共款的。咱在社会上，假如若是一个出在迄个真正好环境中的人，就是讲因兜呢真有钱，伊的生活享受真好，老爸老母真疼痛伊，安尼呢毋免烦恼食，免烦恼穿。那即款的人啊，因为无受到迄个环境的磨练，真不容易讲变成一个真正伟大的人。尤其是呢，真正一拢容易坠落，因为伊拢无受到痛苦啊。自伊出世了呢，无受到种种的痛苦，所以也袂晓爱惜金钱，也袂晓爱惜物质，安尼啦。伊也袂晓殷勤要来趁钱，要来去做事业，可能只有贪着世间物质的享受，安尼当然就是坠落啦。那假如讲一个人从细汉家庭呢就真困苦，要读书无通读，食清大呢拢是真困难，也在一个社会上，也无啥物款的地位，互人看袂起，伊自身的这个感受啊。就认为讲，我无来奋发袂使，我无来出人头地袂使，所以即款的人往往呢，拢会当好克服到伊的环境啊，会当好呢成就到伊的伟大人格在咱目睭前，无论是在迄个商业界，真正伟大的商业家、企业家，或者是讲在政治界有真正一个伟大人物，拢是安尼，伊的出身。真正美贱，伊的出身真清寒，伊的生活真困苦，那就是因为伊的出身美贱，真清寒，生活真困苦，所以呢，才会当激发到伊的上进的心啦。因为伊本身亲受到迄个痛苦，就会当好了解讲，在即款的环境中所受的即款的这个滋味是如何。当然呢，看到人家清大好啦，也受人尊重啦，一切享受好啦，当然呢，伊就自己也想要去向上去前进。这就是讲，在这个痛苦中，会当互磨练一个伟大人物，也这个烦恼会当互呢来启发咱的菩提心。事实上呢，甲这意思是共款。所以，咱伫咧学佛修行的人，毋通求要爱得到这个顺境，应该就是讲，在这个逆境中，咱如何来克服这个逆境？在这个逆境中呢，如何来去修行？那事实上，咱一个人呢，是在迄个逆境中才会当好修行；在顺境中呢，就无法度修行。比如讲，咱伫咧修行的人，无钱，这也算讲是一个逆境啊。无钱才修行，安怎讲无钱才修行呢？
因为咱无钱，所以咱就袂为着即个钱来打梦想。咱无钱呢，就袂去靠迄个钱的势力啦。有钱的人呢，伊毋爱食苦。啥物代志讲？我都有钱啊，我毋免去食苦啊。那假如讲你认为讲有钱免食苦，你是要哪修行呢？袂当去修行。所以无钱才修行。或者是讲在一个修行的这个团体中，咱有其他的这个不如意的环境，或者是讲咱在生意内底爱去做着一寡较劳动的工课啦，或者是讲咱在一个环境中，有当时有一寡这个不如意的代志产生。那在这个中间的境界呢，会当互磨练着咱一个人的这个性质。你譬如来讲啦，在这个团体中，有一个人啊，实在伊真无修养，真无修行，也对人呢真无礼貌，真无尊重人。对咱呢也是同款，但是咱一旦甲伊忍受起来，咱这就是修行啊。无是啥叫做修行呢？并毋是讲咱一个人走来去山尾流，也拢无人所教。讲我一世人拢毋捌甲人去冤家，毋捌甲人相骂。你啊都无人，你是要甲谁人相骂、甲人冤家呢？那就是讲，在这个真正复杂的团体中，咱呢会当好克服一切困难，会当好忍受着一切侮辱，会当忍受一切痛苦，安尼来去发道心，这款呢才是修行。这就是约咱的学会修行方面呢，来说明烦恼即菩提。也就是讲，咱的这个环境多痛苦，咱的环境多烦恼，才会当好呢激发咱的道心，才会当好使咱的菩提道心成就。这就是烦恼即菩提意义。凡是咱要学会修行的人，必须呢爱来了解六祖慧能大师所甲咱开示这两句话，讲凡夫即佛，烦恼即菩提。最恳切听众，咱今仔日节目时间已经到，所以我甲咱各位所讲解的六祖坛经就讲到这个所在。感谢诸位收听，祝诸位法喜充满。